记者吴正峰台北报道，司法院5月底通过法官法草案，决议把终审法院法官人数精简到21人，全为特任官，由法官遴选委员会遴定，交给总统任命。但外界发现草案规定遴选委员会的成员中有两席立委，质疑政治干预司法，司法院为化解疑虑，19日再次修正草案，删除立委席次，期能尽速通过修法。司法院指出，未来将把最高法院法官精简至14人，最高行政法院缩编为7人，执掌终局法律解释，肩负统一法律见解及引领重要公共议题趋向任务，具有重大宪政意义及社会影响力，地位重隆，应给予这21人特任官地位保障。现行制度下，终审法院法官由法官人事审议委员会遴定产生，委员包含司法院院长指定具有法官身份者11人，及各级法院法官互选法官代表12人。司法院认为成员皆为司法院及所属机关人员，无法反映社会多元观点，正当性不足，决议把遴选终审法院法官的权利交给法官遴选委员会。法官遴选委员会现有成员法官6人，考试院代表2人，检察官1人，律师3人，社会公正人士6人，司法院院长为当然主席，共19人。司法院5月31日院会决议再加入2席立委，以强化民主正当性。为了招致外界批评，直指政治干预司法，司法院原强调立委仅2席，且与其他成员间无关利害关系，不会影响遴选的公正性，但仍无法抵挡质疑声浪。司法院长许宗礼担心影响修法进度，与各厅处长讨论后，于19日的院会中决议删除立委席次。此外，法官遴选委员会中的6位法官代表原由司法院院长提名，法官票选，本次决议改成一二审法官与最高法院与最高行政法院各自提名，各自票选出3名代表，增进法官群体自治及代表多元性。至于终审法院法官的特任官条件，本次决议也特别加注应考量被提名人之法学素养、专业领域、审判经验、年龄及性别等因素，希望候选人能具备代表全民的正当性基础。另外，司法院强调，为使终审法院法官稳定传承经验，呈现多元观点，并避免同进同出，本次草案除了要求提名及遴选程序需反映社会多元价值立场外，尚规定司法院院长于提名时，尤其第一次提名时，应注意年龄等因素，经由年龄的平均分布，世界龄退职人数，满70岁退职，不会集中于特定单一时期。